杰处长。台湾的老朋友，美国副助理国务卿米德伟跟蔡总统府内相见欢。为了加强交流发展，台美双边贸易协定，也就是 BTA， 一直是我们优先推动的目标。能够了解高品质的 BTA 对我们双边的经贸关系的正面的影响。当着美国官方的面，蔡总统直接提出需要双边贸易协定。总统处理对外关系，党内初选提名延后1个月。党中央推估，如果时程加速，5月31号就可以做民调。党中央既然已经决定，我就全力配合，而且也不会改变我打一场君子之争的决心。赖清德最后接受延后民调，为的是陈菊在中执会的真情流露。陈菊为什么讲到哽咽？为什么讲到很沉重的心情在讲这些话？希望给他们一点时间，这个都无非希望能够保留台湾的一点气息，让民进党能够继续存活。现在就差怎么做民调，最新提案是请中执会讨论纳入手机民调。大多数人都用手机，所以我们现在的民调还是不是应该要加入手机来做民调的一个采样？我想。这个事情中央听进去了。民调方法初步规划以对比式为主，如果5月底国民党还没有人选，那就英赖协调一位假想敌也可以。时间定了就查民调，延后1个月的英德之战再度开打。三立新闻黄大丰、陈嘉文 SNG 小组特别报道。